日本呢，它有一个非常奇怪的现象。按理来说，东京、大阪这样的大城市，它应该更发达更好，对吧？但是东京的人口出生率呢，却是全日本倒数第一，而日本的其他乡下地方却远高于大城市。今天因为是周末，我就想来明石这边的海边呢吃一点海鲜，同时也给大家聊一下，就是明石这个城市是怎么完成经济转型，并且实现人口逆势增长的。我现在走的这边就是明石的海岸线，旁边都是渔船。大家也可以看到，这长长的一排全都是集装箱货柜。这个正是明石市经济转型的一个铁证。明石市以前也是一个制造业的重镇，和我前面节目说到的山木市是差不多的。他们都是一样，在经济泡沫之后呢，受到了巨大的冲击。但是不同的是，明石市意识到这一点之后，开始向渔业和旅游业转型，他们变成了兵库县的厨房。明石市认为，有人口才有钱，有人口才能发展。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个社区，就是外地人大量搬到明石定居之后修建的一个社区。明石市并不是直接把补贴花在了住房上面，并不是像一些其他的日本小城市，你搬过来我就给多少钱，你搬过来我就给多少安家费。明石市是给了大量的育儿补贴，让你原本需要花在孩子身上的那一笔钱就成了安家定居的经费。明石市的出生率达到了 1.6，这是个什么意思呢？就是一对夫妻在一生之中，他们生下的小孩有 1.6个。看起来出生率 1.6 并不高，没有达到 2.1，2.1才是人口不会衰减的一个数字。但这只是因为明石市本来年轻夫妇的人口比例呢就比较少，它一算平均之后，这个人口数字确实是不高。但很多外地的日本人搬到明石来居住，他们就是看中了这里的育儿补贴，在这里一家生2-3个小孩是非常常见的。我举个例子，比如一对日本的夫妇，他们有2个小孩，如果他们是住在东京，那他们每个月租房的成本至少在15万以上，就算是30万也不是什么夸张的数字。买房的话就暂时不用想了，8000万起步根本就买不起。但他们如果搬到明石来定居呢，你们可以看看，这是我们现在正在走的这片豪宅的价格，而且这个地方它就挨着明石市的市中心，贴着明石市的车站。从刚才那个社区走到这个车站的市中心呢，不要10分钟。你养小孩的钱呢，政府给你包了，你自己只需要负责一个吃穿，连学校的午餐费都是包的。住房呢，房价也便宜。经济转型的好，你来创业开个店就能把自己养活。那你说其他地方的日本人是不是就愿意搬到这里来住呢？这也是明石市从2011年开始，它的人口实现了逆势增长的一个原因。你们现在看到这片区域也是2011年以后发展起来的。这个地方是明石市车站旁边，大量的年轻夫妇搬到了明石定居，在这里创业开店做生意，然后又进一步带动了这个城市的经济。我现在要带大家去的是这边的一个鱼棚商店街。这个商店街严格来说，它存在的历史已经有400年了，以前就是一个普通的卖鱼市场。但是在经济转型之后，大量搬到这里定居的日本人呢，让这里充满了人潮。大量的年轻夫妇来这边开店，什么手工面包店呐、美式甜甜圈、精品咖啡店。本来2000年以后这条街已经没落了，现在呢它又充满了活力。好，那么我们现在就在这里先逛一下。这个一进来的地方，它是一个卖茶叶的店铺，你看它同时还卖点冰淇淋。这些说实话我不知道是什么，应该是海产品一类的。老实说，明石市的这个商店街和黑门市场不同，它还是挺原生态的。它的这些店铺还是以前原汁原味的那种老样子。看看这种卖水果的，现在在大阪的黑门市场和京都的锦市场已经很难看到这种商店的样子。你看这里还有卖海鱼的店，它基本还是保留以前的那种样子。明石市的这些海鱼的价格是非常廉价的，因为神户离明石不远，我每次来我都是会带一些回去的。这几家店都是现场给你加工，就卖掉了之后，他就从后面再切好，然后再摆上来新的。当然你要整条买回去自己做也可以。我每次来我是买的切好，因为我自己回去我不会切。这一家卖玉子烧的店，它直接就是排满了队。其实来这里的游客还是比较少的，大部分还是日本人来，都是一些其他地方的日本人来这里吃吃喝喝。明石的玉子烧是很好吃的，来了可以尝一尝。
这家店的炸串挺好吃的，我每次来我都会去买着吃。那现在就去买一串吧，就是这个是350一串，但是你买的时候可以抽奖，就是店主会拿一把涂了颜色的筷子给你抽，你抽中了呢就送2个。抽奖，然后我就没抽到了，抽之前他要拿出来给你看一下，里面确实有颜色的。旁边卖的这个玉子烧，等会去买一个试试。这边还有卖冰淇淋的。应该会是吗？它有点鱼丸的味道，就是有点烫，都挺烫的，还炸好。这个炸串的味道有点像鱼丸，有一股葱油味，混在一起其实还蛮好吃的。整个市场里面是没有垃圾桶的，如果你拿走吃的话就没有地方丢，所以在哪买的就一般站在哪吃。就这条街它居然都有中华料理，商店街里面有这种小的药妆店，这种一般其实就是杂货店，它比那种大的药妆店要便宜一些，里面什么都有的卖，有卖油的，卖纸巾的，卖各种化妆品的、护肤品的也有。他那个喝一个酒，加这个串是1000啊。这个串是明食的章鱼串，加上这个酒啊，1000其实不贵。你看这旁边还有一个可爱的小女生开的冰淇淋店。就我发现日本的小女生特别喜欢开这种冰淇淋店。这家卖酒店有很多本地的小众日本酒，有一些是我在其他的地方都没有看到过的。像这种卖酒的小店，月盈利一般是30到60万，根据规模不等。但是前提条件是你要对日本的酒有很深度的了解。啊，还有卖梅子酒的，魔王白玉梅子酒。这种卖海鲜干货的店在鱼棚商店街也是很多的，有一些是可以拿回去直接当零食吃的。我想买一串这个腌的章鱼，看起来挺好吃的。让我自己来弄。好脆哦。它是脆的，其实味道很淡，但是还行。这是这家卖海产品的店里面。我问店主他这家店开业了多久了，但可能我的日语发音很烂，然后他没听懂，他冲我笑了笑，然后没回话。整条街上很多这种小吃的店，其实以前还没有这么多，现在是很多外地的日本人也来吃。虽然没有什么外国的游客，但是也还是推动了一些他们的转变。这里有卖饮料的，来一个吧。这个是气泡水加它这个腌的柠檬，但我没想到它的这个气泡水从这个里面拿出来。加点冰。我是闻到了一股很香的这个柠檬味，就感觉这个应该还挺好喝的，来试一试。它这个怎么跟打酒差不多？旁边的那个女生在跟他说，她在拍你哦。但是这里还是蛮热的，来了一杯冰水。然后那个女生说要我搅一下，然后那个糖在里面。意思是这样搅一下更好喝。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是好喝一些，搅一下。很冰爽。写着的是明食的鱼，看见没有？明食的鱼，好了。然后我再选一家吃个饭，饭还没有吃呢。还行啊，这2家都还不错，我就随机选一家。点冰点酱点到水，水就是我的大将军。好，那就吃这家。好，我一般不太好选的，我就让老天爷来帮我选。这家店是一个海鲜居酒屋，然后我们进去看一下。
很久啊。你看这家店卖的鱼，它就这样摆在上面卖，是不是很狂野？点的是一个这个鱼，然后还有一个是这个内脏，这个不是芥末，这个是姜末，就好像明石这边都是这么吃的。这个姜的味道比较重。这个不知道是什么内脏，但是还挺好吃的。因为明石这边主要也就是吃海鲜，店员的意思是让我蘸一下这个盐，结果我蘸完了之后，我感觉特别的咸。然后赶紧喝一口啤酒。啊，这些是炸天妇罗。啊，这个天妇罗在明石也是撒盐吃的。来明石吃一下就知道了，它那个盐一撒的真的不大。这个好吃。这个里面是洋葱，然后炸的特别好吃。就我搞不懂为什么明石所有的海鲜料理它都是要加盐才吃。好了，吃完了，我去买单了。鱼肉都很新鲜，它就是口味比较重，我不知道为什么全都撒了盐。你看这里写的，这条街是400年前就有。2300，还觉得贵吗？今天这个时间是周6的中午。这个小孩拿的好大一个干鱿鱼在吃，他吃的那个就是这种，这个在明石也是一个特产，就700一个。看到应该就是这个。这种鱼就是已经切好的，就你回去你怎么吃都行，你把它片一下或者是蒸一下也可以。你看明石市的人流量比山姆要多了吧？明石市的经济非常的好，它基本上可以自给自足。我现在呢再去喝一杯咖啡，这家也是一个咖啡的老店，那我们就进去吧。こんにちは。这家店呢开业了49年，一眼就可以看得出来这是一个很老的店铺。店主也是一个白发的老人家，店内的陈设也是几十年前的。这是我的咖啡。还是老店的咖啡好喝。这家店开业了49年，就是随便找一家店，它至少是40年起。是个棒球迷，他用的是这么大的咖啡壶煮的咖啡，这在现在的一些年轻的小店都看不到了。因为我一直听他现在放这首老歌，觉得还蛮好听的，然后我就搜了一下，是这首歌。我休息了一会儿，现在准备走了，去逛一逛。拜拜。啊，走啦。现在这个时间呢，逐渐喝酒的店铺呢就要摆出来了。到了晚上，这里又成了居酒屋扎堆的一个地方。从这边往前面走，有一个码头，它可以直接去丹怒岛。从这里坐船去要比较方便。我现在也带大家去看一下。明石市的渔民是非常有钱的。根据统计，一些独立的船主，他们的年收入基本都在600万以上，普遍是1000万左右上下。而一些受到雇佣的渔民，他们的年收入也在450万左右。在经济开始转型之后，很多渔民发现来明石吃海鲜的人变多了，而且产生了一个新的经济需求，就是跟着渔民一起出海，就是体验和渔民一起出海，然后在海上捕鱼吃鱼的一个感觉。所以现在很多这种渔船，它已经不是纯粹的捕鱼船了，更多的是带着游客一起出海捕鱼，然后体验在海上吃一顿鱼料理这种体验。这个费用并不贵，如果是包船出去玩一天的话，像这种船一天是5万。如果是按人数来算，拼船的话，一个人是收8000旅元。约了船之后，通常是早上8点出发，然后到下午2、3点钟的时候回航。然后因为有很多的外国游客不懂日语嘛，所以很多的船主还专门雇佣了一个会讲英语的女生做这一份翻译兼职的工作是尤为吃香。
像有些女生她会拍一点短视频的，她跟团一天费用是3.5万，很多游客也愿意掏这个钱。你长得好看，又愿意陪着拍短视频，他把拍的视频拿回去一发，又是一大波流量，这个简直就是双赢，谁也没觉得吃亏。我一个做地陪旅游公司的朋友就跟我说，他们公司有一个女生，就每个月靠这个翻译，一个月赚70-80万。有很多的博主，然后租船出海的时候就都找他，然后我就说，我下次出海的时候你也帮我安排一下。所以你们懂了吧？就是如果以后看到有一些博主发的一些出海的视频，然后说我今年来日本旅游啦，我今天出海啦，我认识了一个谁谁谁，就是这个可爱的女生，大概率就是这么一回事。因为其实怎么说呢，就是外国人在日本要搭讪樱花妹的话，他是需要资质的，这个资质就是颜值，你没有灵根是吧？灵根太差了，伪灵根也不行。这个码头就是直接坐船去淡路岛的。从这里坐船去岛上的话，它比较划算，它的费用也不贵，成人票是700日元，想去小豆岛也可以。关于去岛上的节目呢，我下一次拍摄的时候再给大家来拍。那么如果你有兴趣，一定记得关注这个频道。我现在走的这片区是明石比较老的一个区，你们也可以看到明石比较穷的时候它是什么样的一个样子。我在我之前那个节目里面，我拍了京都，我说游客让京都富起来了。老有网友说，旅游业只占京都整个产业的很小一部分。这个说法没有错，但是旅游业是最容易让本地居民富起来的一个产业。游客来旅游消费的钱是会留在这个城市的居民手里打转的。你开一家店有游客的话，那你的生意自然就会好很多。大企业比如说松下，他赚的钱他可能拿到其他的地方去投资了，真正能够把钱回流到当地居民手里的只有少之又少的一部分。大部分旅游业发达的城市，他们的居民都比较有钱。这个逻辑我想很多人只是没往这方面去想，就你只要一想你就能够想明白。明石市以前也没有什么旅游业，就一个小渔村，谁来玩？相反，我之前节目里面的山木市比它的旅游业要发达得多。好了，那么今天的节目呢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看，请记得点赞、关注、收藏。下一期的节目如果不出意外，我会去淡路岛上面给大家拍视频。感谢你的支持。